再接着往下看下边这个词啊，tempranu，tempranu，tempranu，它是一个什么词呢？它是一个副词，早。那比如说，我每天起床都很早，那我每天起床早，是不是我起床啊？那应该怎么变呢？Me levanto temprano，是不是特别合适？因为副词呢，它是可以修饰动词的，在这儿正好修饰的是谁？是不是起床这个动词？那副词有性数变化吗？它是没有的，对不对？Me levanto temprano。那如果这句话变成这样了，你应该早起。那还记得刚才说的你应该吗？是不是 tienes que？你应该。那这个 levantarse 你就得变成谁？是不是跟动词主语人称保持一致？那就是 levantarte temprano。能明白这意思不？好，这个 temprano。再比如说，大家再造一个句子啊，你起床早吗？不，我每天起床都很晚，哈。那现在咱的习惯就是晚上不睡，早上不起，对吧？你起床早，你起床早吗？这是一个什么句儿？一般疑问句儿，对吗？那应该怎么说呢？Te levantas temprano，te levantas temprano。不，每天起床都很晚，那就涉及到它的一个反义词哈。它的反义词是谁呢？Tarde。那大家看这个 tarde 是不是特别熟啊？那大家是不是见过 buenas tardes，下午好？那 tarde 在这儿它是一个什么词性啊？名词对不？为什么说它是名词啊？那你看这个 buenas，这是不是一个形容词 bueno？它应该跟修饰的名词性数保持一致，是不是用了一个阴性复数的形式？所以第一个词性它是名词，当下午讲；第二个词性它是啥？它是副词，晚的，是 temprano 的反义词哈。那说不，我每天起床都很晚，那应该怎么说呢？No。那我起床这个动词应该怎么变？是 me levanto tarde, muy tarde，是不是就可以了？大家可以跟我读一遍啊，te levantas temprano，te levantas temprano，no me levanto muy tarde，no me levanto muy tarde。好，这个 temprano，然后再接着看下这个 bañarse 泡澡，刚才给大家讲过了，对不对？那大家直接造一个句子就行啊，你应该泡泡澡。那比如说，有时候冬天特别冷，对吧？马上要感冒啦，然后浑身发紧，这时候你是不是可以跟家人说、朋友说，你应该泡个澡啊？你应该这是哪个？Tienes que，对吧？那 Tienes que，那这个 bañarse，se 得跟着谁去变？是不是动词主语人称去变？那就应该变成谁？Tienes que bañarte，是不是就可以了？Tienes que bañarte，好。然后或者是怎么说？这个 de 也可以放在变位动词之前。Te tienes que bañar，te tienes que bañar。好，接下来咱们看下边这个词哈。刚才咱们也已经出现了 cepillarse，是不是刷洗啊？那 cepillar 刚才欧丽也给大家讲过了，它是刷的意思，对吗？比如刷鞋，或者是加上个牙给别人刷牙。那 cepillarse los dientes 是不是给自己刷牙？那有同学就会想说，老师，咱们身上能给自己刷的这个部位就只剩牙了，对不对？那我能不能把那个牙给省略，还是不能省啊？还是要把这个 los dientes 给加上哈？好，然后所以说，那你正常来说给自己刷牙就是 cepillarse los dientes。那之前在课上出现过这样的问题啊，他这么说，是 cepillarse el diente。我说怎么那么可怜呢？就刷这一颗牙呢，哈，所以你这个牙肯定是什么数？负数啊。好，然后再接着看下这个词 peinarse，梳头。刚才也给大家讲过了，对吧？peinar 这是给别人梳头，peinarse 呢是给自己梳头，哈，这不再说了。然后再接着看下头，出现了一个词组是 después，在什么什么之后啊。那咱们先要看一个东西是啥？先看 después。那因为 después day 它是一个前置词结构，是一个固定搭配哈。那咱们先看 después，然后随后咱们书上面出现了一个 luego，这两个词它都是然后随后的意思，对吗？那像这个 luego 咱们熟，你是不是见过 hasta luego？这是一会儿见哈。那 hasta 它也是一个前置词哈，它是直到一会儿。那就是啥，一会儿见呗，直到什么什么时候见啊？那 luego 和 this way 它都是副词词性，然后随后。那大家要注意哈，这个 this way 它有重音符号，很多同学在书写的时候不注意。你要不注意的话，这个重音它是不是就跑了，就跑前头去了，那就不对了啊。那比如说，给大家举一个例子啊，他先回家，然后去医院，是不是你会说 va a casa luego o después va al hospital，是不是就可以了？Él va a casa después al hospital。那你看这个，它是不是省略掉了这个动词 después va al hospital？
那其实我要是加上也是没问题，省略是因为什么？它跟前头那一句的动词是不是一样的？它就省略掉了，可以哈。Él va a casa después al hospital。嗯，好，然后再接着，我先洗澡，然后刷牙，对吧？那我先洗澡，那会怎么说呢 ？Me ducho, me ducho, después me cepillo los dientes. Me ducho, después me cepillo los dientes. 没有问题。然后再接着再看这个 this ways 的，那 this ways 还得再强调一句啊，刚才老师说了，它是一个什么词？它是一个副词，副词后边它加上一个前置词，这才是在什么什么之后。那有同学就会把 this way 这个词性给人家直接记成什么？直接记成前置词，这是不对的啊。this ways 的在什么什么之后，它后头往往会出现什么名词或者是代词，代词是用来替代名词的嘛。它能不能加动词？可以，但是你动词要加哪种形式呢？动词原形给它看作一个什么动名词，对不对 ？This was day。比如说，看刚才那个句子，你是不是可以换一种表达方式？刚才说他先回家，然后去医院。Va a casa después al hospital。那现在变成去完医院之后回家，去完医院之后回家，改了顺序，改了，对吧？这是不是在什么什么之后？那这回怎么说 ？This was day。去医院，去医院，这是不是出现动词 ir？ 那我用什么形式？动名词，动词原形呗。那就可以说 this way day ir al hospital 回家。那这个句当中是不是还没有变位动词？所以变位动词要在这儿体现啊，对吧？是不是 va a casa？ This way day ir al hospital va a casa。这会翻译成在什么什么之后？那再比如说，我在刷完牙之后洗澡，这也改顺序了，对吧？那在刷完牙之后洗澡，那是不是 this way C C P R C P R C 这个 C 代词要长心眼儿啊？这是谁刷牙呀？是不是我刷牙？那你这个 C 要换成谁 ？Me 对吧 ？This way C C P R me los dientes。然后我洗澡，是不是还没有变位动词呢 ？Me ducho。This way C C P R me los dientes me ducho。那如果要说我洗完澡之后刷牙呢？那是不是在什么什么之后？还是那应该怎么说 ？This place, they 洗澡，是不是 duchar？ 谁洗澡呢？我洗澡，自负代词一定是可变的啊。那它应该变成谁 ？Me, this way they duchar me。然后再接着刷牙，你这句子是不是还没有变位动词呢？谁刷牙呢？我刷牙，那就应该怎么说？是不是 me cepillo los dientes？ 这是不是就可以了？This way they duchar me, me cepillo los dientes. 好，这个在什么什么之后，大家请再跟我回想一遍啊。我先讲的是谁呢 ？This way, this way 当什么讲呢？是不是然后、随后 ？Luego 也有随后的意思哈。那在什么什么之后，那是 this way they。它后头可以加名词，可以加代词，出现动词要加的是动名词啊。好，然后再接着看下边这个词 ，desayunar, desayunar 这是什么意思呢？吃早饭。吃早饭哈 ，desayunar。那你看这个吃早饭，咱们书上标了一个什么词性？不及物动词，对吧？它确实是用不及物动词居多啊。那这个词变位也是规则的，大家先跟我变变啊。在我上是 desayuno，no，desayuno。在你上呢 ，desayunas。他您呢 ，desayuna。我们呢 ，desayunamos。vosotros desayunáis。ellos desayunan。吃早饭，嗯，好。然后再接着，那大家造一个句子啊，我不吃早饭，那我不吃 ，no desayuno， 是不是就可以了 ？no desayuno，no desayuno， 这个很简单，对不对？好，然后那再来一个啊，我吃完早饭之后再梳头，我先吃早饭再梳头，对吧？在什么什么之后，那应该用的是谁？是不是 this way stay, this way stay, this way stay？ 先吃早饭，是不是 desayunar？ 你出现动词要加它的什么形式啊？动名词对吗 ？This way they desayunar。谁梳头？我梳头。你变位动词是不是在梳头这点？那应该怎么说？是不是 me baino？ This way they desayunar me baino。嗯，好，这是这个，没有问题。Me baino this way they desayunar。你先说哪个，这都无所谓啊。好，然后再接着看下这个词 ，primero，primero 它是一个副词，首先啊，这个副词是怎么来的？其实 primero 它可以作为形容词，这个形容词是什么？它是一个叙述词，是不是第一的？就相当于英语当中的那个 first。
那它呢也可以做副词，那当什么讲？就是首先的意思。那比如说给大家举一个例子，那如果说它作为一个副词的话，它就没有性数变化了，对吧？我先吃早饭，然后梳头，是不是我先吃 primero desayuno， 然后梳头 después 是不是然后？y después me peino， desayuno primero， y después me peino。大家千万不要纠结 primero 这个位置啊，它也可以放在哪儿？变位动词之前没有问题啊。好，然后再比如说，他先去学校，然后回家，是不是这个先哦？你就可以用谁来翻译出来 ？primero va a la escuela， después a casa， 是不是就可以了 ？primero va a la escuela， después a casa。好，这个 primero， 然后再接着看下这个词 llevar 当什么讲？带去哈，那又出现一个动词，咱们还是先考虑它的什么变位啊？那它变位也是规则，在我上应该是 llevo， do 怎么变 llevas， 他您呢 ？lleva， nosotros llevamos， vosotros lleváis， ellos llevan。规则变位，大家再跟我读一遍啊 ！llevo, llevas, lleva, llevamos, lleváis, llevan 啊。好，那大家再关注一下它的词性，它是一个什么词？及物动词，对不对？那它带去，表示是一种方向，带去什么东西？它是不是后头可以直接加名词哦？那如果它要把一个人带过去，可不可以？也可以。人做宾语之前咱们讲过，前头要注意加什么啊？是不是 llevar a uno？这一定要记住啊，这是它的规矩。人做宾语，甭管它直宾、间宾，前面都要加啊。llevar algo o llevar a uno， 带去什么东西去哪儿？咱们会加哪个前置词？是不是表方向啊？去哪儿哪儿哪儿？这是不是就是它出现的一个结构？比如说，他把这本书带去教室，那是不是他带呀？动词变位应该找谁 ？lleva， 对吗？那 lleva 的直接对象是啥？这本书 este libro， 去哪儿哪儿哪儿？表方向，是不是要用到这个前置词啊？a la sala de clase， 这是不是就可以了 ？lleva el libro a la sala de clase。那所以它出现的一个结构是不是 llevar algo o llevar a uno a un lugar？ 那再比如说，他带三弟回家，那是不是他带去哦？带三弟去家里了，对不对？那是不是 lleva？ 然后再接着 ，Santiago 他是个人，人做宾语前头加啊，是不是 lleva a Sandy 去哪儿呢？那你是不是就可以说 a casa， a casa， lleva a Sandy a casa， 没有问题啊。好，这个 lleva， 然后再接下来再比如说 Sandy 带女朋友回家，那主语是不是 Sandy？ 那你这个动词变位应该找谁呢？是不是三单 lleva 的直接对象是谁？他女朋友是个人哦，人做宾语前加a su novia 去哪 a casa， 是不是就可以了 ？Sandy lleva a su novia a casa。没有问题，这个写法，大家请再跟我回想一遍啊。咱们先讲它变位规则，对不对？它当什么讲？带去。那它又是一个及物动词，这个用法其实咱们自己就可以给它推断出来。那写法，带去的直接对象，如果是个物，直接加名词；是人，人做宾语前加啊，是不是写法的啊物呢？去一个地方，去表示方向，那是不是要用到啊，对不对？那这就行了啊。好，接下来咱们看下一个词哈 ，escuela， 咱们之前造句一直用过，它指的是什么？学校哈，就有点像英语当中那个 school。那这个 escuela 咱们就不多说了哈。然后刚才那个在讲 después 的时候，是不是就把这个 luego 给大家讲完了啊？它有之后、然后的意思，这也不再多说。然后再接着看下边出现了一个重点词汇，它是谁呢 ？domar 哈。那像 domar 这个词非常重要啊。那这个词呢，有点像英语当中哪个词 take。Take， 如果你要查字典的话，是不是有好多个意思，半面纸就没了，对吧？然后像这种词呢，那你一定要怎样？先记住它最基本的意思，然后呢，再慢慢补充，这样才行哈。那咱们看到这个动词，还是先考虑它的什么？先考虑它的变位。你看它这样，这词儿挺正常的，它变位规则啊，在我上它应该是什么呢 ？Domo， do， domas， el y a usted， doma， nosotros。Tomamos, vosotros tomáis, ellos toman。好，这就是它的变位规则，大家请再跟我来一遍啊。Yo tomo, tú tomas, él, ella, usted toma, nosotros tomamos,
vosotros domáis, ellos toman。那 tomar 刚才我说相当英语当中哪个词 take， 所以它本意就当什么讲，拿讲，拿起什么什么东西，拿什么什么东西啊。那你看这个 tomar， 那它是一个及物动词，你拿什么东西后头直接加名词是不是就可以？他拿起一朵花，那你就可以怎么说？是不是它变为 toma 一朵花 una flor， 是不是就可以了 ？toma una flor， 嗯。好，然后再接着，再比如说这个句子听起来稍微高级一点了啊，你手里拿着什么？你手里拿着什么？是不是你在手里拿着什么？对不对？你拿着啊，那这是一个什么句儿？特殊疑问句吧？应该用哪个特殊疑问词呢？是不是这个 给？那你拿着这个动词应该怎么变呢 ？Tomas 在手里，在什么什么里？应该用哪个前置词？是不是 en la mano？ 是不是就可以了 ？Que Tomas en la mano。给 Tomas en la mano， 那比如说我正在路上走着呢，手里攥个东西，然后你特好奇说，哎 ，Olivia， 你手里拿什么？是不是这个句子就可以上了？给 Tomas en la mano， 好，然后再有 tomar， 它除了有拿起的意思，还有一个意思，咱们书上没说，但是也很常用啊，它有吃吃喝喝的意思，是不是你拿起来什么嘴什么东西放在嘴里，那就是吃或者是喝，它也是一个什么词？及物动词，所以它后边也是怎样？直接加名词啊，比如说你吃薯条吗？薯条记得怎么说吗 ？batata 这个词 ，batata 这个词它有土豆的意思，变复数就是薯条。你吃薯条吗？由于我在西班牙，然后胖了20斤哈，到最后呢啥都不敢吃了。然后他尤其是中午，他就会给你来点薯条。然后我跟打饭那个大妈说，我说我不要薯条 ，no batatas。然后大妈说 no importa， 没有关系，咔给我放上好大一坨啊。嗯，然后我不吃也不能浪费呢，就会问别人哈，说你吃薯条不？那这应该怎么说呢？你吃 ，tomas batatas， tomas batatas， 嗯，好，这是不是吃吃喝喝？拿起这个薯条放嘴里哈，好，然后再比如说您喝水不？然后咱家来客人问他您喝水不？那您喝这是一个一般疑问句吧？那是不是变为应该找谁？三单是不是 toma usted？ 水会说吗？啊我，那这就应该怎么说呢？Toma usted agua, toma usted agua， 嗯，好。然后像 toma 的除了有拿起放在嘴里吃吃喝喝，它有什么意思？乘坐交通工具，那有乘坐的意思。那也就是 toma 乘坐的直接对象是不是交通工具啊？那你看 Oli 后头给大家放了一个什么？放了一个固定句型哈，那要加冠词才能再加交通工具，而且这个冠词往往还是什么定冠词。比如说之前你见过什么交通工具？像公交车。Autobus， 常见的可以给大家介绍一下啊。Autobus， 希望大家经过语音阶段学习以后，你不会想把这个 bus 读成 bus 哈。Autobus， 然后再比如说地铁 ，metro， 然后再比如说火车 ，tren， 前两个字母跟英语还是像的，对吧？然后再接着还有啥？飞机 ，avion。然后再比如说出租车 ，taxi， 这些词都是什么性的？全是阳性的名词啊。所以你看，刚才我说乘坐交通工具，它有一个固定句型 ，domar， 必须要加冠词再加这些交通工具，而且往往加定冠词，你不能名词前头直接就加了，这不行啊。那比如说乘坐公交车呢，就是 domar el autobús； 坐地铁 domar el metro； 坐火车 domar el tren； 坐飞机。Tomar el avión， 坐出租车 ，tomar el taxi 是要加冠词，而且往往加的是定冠词。比如说我不打车，贵，对吧？打不起，不打。那是不是我不打 ？No tomo， 不打车指的是出租车，对吗 ？El taxi， no tomo el taxi， 这是不是就可以了？哈，好。然后再比如说，再给大家举个例子，你坐地铁不？咱一块儿啊，对吧？那你坐 tomar 应该怎么变为？是不是 tomas？地铁 el metro， tomas el metro， 这是不是就可以了啊？好，那 tomar 这三个用法就给大家讲完了啊。那规则变位，首先一个它有拿的意思，然后拿起什么什么东西放在嘴里有吃吃喝喝的意思，它有乘坐交通工具的意思。乘坐什么交通工具？交通工具前要加冠词，而且往往加的还是定冠词。